京，或者是远道的从别的乡镇过来，特别聆听我们天韵国乐团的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是啦，不就是这个吗？对，谢谢。我们是天韵国乐团。然后你这个工还没有拿到节目单的吗？这样子不行不行，我觉得这样子会过意不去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国乐团的团长，照片有修过，我叫吴彦嘉，我毕业于国立台湾艺术大学中国音乐系。上次那个我有看，我本身是学笛子的，就是中间那个乐器笛子。可是前阵子因为我出车祸手受伤，所以我今天就只好下来当主持人这样。就可能少了一段时间。谢谢啊，小妹，谢谢你，今天跟大家抱歉一下。然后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国乐团。我们乐团呢成立大概有接近十年的时间，我们会在龙潭的各个社区演出，然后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团员，非常的年轻貌美，大部分都是大学的学生或者是高中生，也有毕业的，就不要跟大家讲年纪好了。我本身刚毕业于台湾艺术大学，里面也有一些学弟妹，然后我们的演出在我们的荣誉理事长支持之下呢，在近期内有非常多的演出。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我们的严宗杰严医师，我们的荣誉理事长。谢谢团长，我们天韵的各位好朋友，还有我们今天下半场来欣赏我们天韵的各位乡亲各位好朋友，大家下午好。好。我想。下午就更凉快一点，等一下会有一个不一样的享受希望大家放轻松的来聆听，祝福大家健康快乐，谢谢。好，谢谢严医师。那我们接下来就紧接着来欣赏我们的曲目，因为我们今天的曲目比较多了，然后刚刚可能又稍微延误了一点时间，所以我们现在马上来聆听一二三首《喜羊羊》、采茶歌还有彩云追月。在我们团员的演出当中呢，你们可以仔细看一下各个乐器，等一下我们会有个别出来独奏的时间，然后你们仔细听一下他们的音色之类的，我们等一下会帮你们介绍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是由我们天韵国乐团带来的第一首歌曲《喜羊羊》，谢谢。